第四的话，他就说呢，除了说他要指定嘛，除了二、九、十、十二这几张存影片哈，其他都套用什么呢？只有标题的版面配置。那怎么去设定比较快？第一个呢，我们一样可以切到这个里面，然后我建议是用浏览模式，投影片浏览的浏览模啊，浏览模式的话，他说二、九、十、十二以外哦，所以有个方法了，我先习惯是游标放这边，按 Ctrl A。Ctrl A 就全选，或者你也可以另外，如果你 Ctrl A 忘记，你也可以懂什么？这边有个什么全选一样的道理。OK 哈，如果你不这样选的话，你可以讲选取这边有全选。不过我建议是用记那个快 Ctrl A 蛮好记的，因为不管 Word、Excel、PowerPoint 全选都是 Ctrl A，Ctrl 加 A 就是全选。那如果你要略过二九十十二的话，就按 Ctrl 键，Ctrl A 按住哦，点一下二，点一下九。十、十二，意思说这四个不套用，其他都要套啊？怎么套用呢？版面配置里面呢，找到只有标题，这样就 OK 了。好，应该可以吧？哦，因为其实这题目不困难，主要就是要让你熟悉PowerPoint 里面所有的功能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 PowerPoint 里面功能不熟悉的话，真的你也做不出你要的那个效果。OK，所以基本上呢，一定要熟悉哦啊，那个只有标题。好，这样就完成了。完成之后的话呢，接下来哈，我们第四题就 OK 了。接下来的话呢，就第五做动画。哎，动画怎么做？就是我那个投影片二，好，所以你要找投影片二，做一个淡出的效果，2秒钟。那首先怎么做呢？一，我们要切到第二张投影片。那不过特别是要不能在浏览模式，一定要切回来标准模式才能做动画。二的话呢，请你选择什么？这个里面啊，记得哦，我是建议哦，你要点这个字的时候呢，建议是点哪里？点这个框框，框框哦，不要点里面哦，点这个框框，再做动画。点框框之后的话呢，接下来做什么？动画，然后里面就会出现所谓它叫淡出是吧？就淡出，所以点淡出就可以了。哎，有没有？淡出就是慢慢淡淡的出啊，时间的话就2秒钟，所以你这边可以输入2秒钟就可以了。好，然后这样的话呢，它2秒钟，那你可以什么预览一下，按这个右下角的这个图片放映，然后它就会出现这样了。你点一下，它就慢慢淡出，OK，慢慢就出现了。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第五个就 OK 了。第六的话呢，它说什么，在投影片时新增一个新型，这个新型的话啊，它要求总共会有这四个动作哈，还是第一个哈，第投影片时嘛。推面十在哪里？在这个往下第十这里，底下这个要删掉，所以点底下的，按一下以什么新增文字，点一下它的框框，按 delete。第二步的话呢，插入，找到有一个插入图案，有一个星星这个，好，把它拉一下，放大，大小你先不要，反正一个适度大小就可以。那再选取什么呢？给它一个颜色，什么颜色呢？它好像题目要求是这个吧。温和效果，红色辐射五是不是这个？温和效果，红色，对，没错。所以呢，你就点一下这个，OK 哈，应该记得起来吧哈。这大概要需要点记忆力吧，OK 哈，不过就不用特别仔细，但是找一定找得到。点一下，再来的话，它的大小，它大小呢要选择多少？大小6.27，7.51。好，627，所以627这边打一下，打在这里，高度6.27，然后宽应该高哈，你看是高627，751，所以宽有没有？这边宽7.51，OK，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做那另外的话呢，它的位置要放哪里？位置要放在8951051。OK，8951051哈，然后呢，位置怎么放？特别重要，这边有个小箭头，对，点一下，它的位置在哪里？高度、宽度，位置在，哎，位置在，在这里，有没有看到位置？位置在这里，哈，它要放哪里呢？8点多少？95，哎，对，好，然后这个底下这个垂直位置要放哪里？10.51，OK，好。这简直是考记忆力，OK 啊！不过其实他考试将来会有个纸本给你的哈。好，那就把这个心形给做出来了。
啊，最后的话呢，分别针对投影片3、7、11做什么呢？做这个文字效果，包含是什么呢？包含就是文字阴影，然后颜色加上去。那3在哪里？3这边我们先看一下3，我是啊，怎么做？一样点框框一下，点框框哦，然后做什么呢？阴影在这里，有没有 S 阴影？那字的颜色的话，它要是什么呢？我印象中是要做红色辐射5这个。 OK， 好，这阴影有没有红色？没错哈、哦。那可是做一个之后的话，你还有我有我是我有我能嘛哈、哦？有没有还有我能？所以其实哦，教过一个方法，做好一个之后的话哈、哦，请你把这一个效果有没有用复制格式？记得快点两下。为什么快点两下？你点一下复制一次就消失了。快点两下是连续复制，所以我就我是嘛啊我有什么？点一下。 刷一下，一模一样，因为它是要你把这3个都设定一样的这个格式，所以呢，复制格式就 OK 了。啊，最后取消怎么取消？再点一下复制格式就取消了。哦，啊，最后呢还有一个，我们这一题讲完了哈、哦，就设定所有的转场效果，随机 0.5秒。那所有的效果特别重要，请你哈、哦、把它。 切到一样浏览模式好了，啊，最后一样按 Ctrl A， 为什么？因为全啊，再把它关掉。全选之后的话，找到那个所谓的转场，转场里面的话，点这边箭头，它这边有随机，随机里面的话哈、哦，你就选择什么呢？他说什么每隔 0.5 秒嘛，所以呢、哦，什么每期间为 0.5 秒，所以找到期间，它预设好像是。 每1.5， 所以把它改成 0.5， 这样子的话，啊，记得、哦、最后做完之后呢，请你按全部套用，因为如果你没有全部套用的话，刚刚做的设定也不会加到这个简报里面去。OK， 好，那这样的话，其实你就可以把它套用一下，每隔 0.5 秒，随机哈。OK， 类似像这样，好，这样子的话呢，我们就做完了哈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一题。 另存新档一下，浏览。那请各位哈、哦，把它存到，也许就是，先放桌面好了，我放桌面比较早。那你就把这个名称改成 PPA 102。好，那今天的话，也许就把这一个档案做缴交，那就完成今天的练习了。OK， 好、哦，把画面还给各位一下啊、哦。